子，张志和。西塞山前白鹭飞，桃花流水桂鱼肥。青箬笠，绿蓑衣，斜风细雨不须归。西塞山前白鹭飞，西塞山前白鹭飞。桃花流水桂鱼肥，桃花流水桂鱼肥。青箬笠，绿蓑衣，青箬笠，绿蓑衣。斜风细雨不须归，斜风细雨不须归。这是一首赞美渔家生活的词。风光秀丽的西塞山前，天上飞翔着一群群白鹭，岸边桃花红，江中春水涨，水里潜游着肥大的桂鱼。带着青箬笠，披着绿蓑衣，捕鱼生活自有我的乐趣。微微风儿吹，轻轻雨儿洒，不忧风险浪恶，何必匆匆回去。